下还有没有人睡觉了？我的天哪，实在是太吵了，受不了了，没法睡了。汤王已经被吵得跑到外面去了，小王同学在打游戏。白云是晚上打游戏可以打一个晚上，或者是看电视看一个晚上。他是昨天看电视看了一个晚上，然后白天睡觉的话，打呼噜又打这么响。他晚上看电视的话，声音也很大的，所以我们几个被折磨的那个心情你可以理解。哇塞，太逗了！